今天这期节目没有什么最新的热点事件，相反是可以追溯到78年前的今天了。1945年8月15日，本子宣布无条件投降，我们结束了那长达14年的战争。我默认我们中国人都是知道那段历史的，我也不是什么科普的博主，我今天只想谈谈我自己的一些看法，关于我们对历史的态度和感悟吧。最近我在网络上看到了很多人在抱怨自己生活难，什么不公平，甚至批评咱们祖国。我想我有必要提醒那些人，做人啊，任何时候都不应忘记历史，也不能忘记历史，忘记幸福生活的来之不易。相较于战争年代的人，我们是幸运的，生存生活生长在和平的国度，享受着无数先烈用鲜血换来的福利，可以通过奋斗打拼争取属于自己的精彩人生。至于你认为自己有没有达到自己的既定目标，这个跟每个人的能力、机遇、运气、期待值等等都有关系。但是你们现在还可以思考自己怎么获得更好生活的大前提，就是我们的祖国和无数英雄为我们打下来的。可惜的是，我发现如今的年代里，战火硝烟、流血牺牲的战争是没有了，但和平更容易出现温水煮青蛙，更容易让人淡忘历史。尤其是近些年咱们发展的好了些，很多人的日子过得比原来好了，反而开始高谈阔论，这不对那不对了，一面享受着咱们发展的红利，一面却跟外国强行比较，贬低自己，抬高别人。我觉得生活水平提高了，但很多人的思想没有跟上来，或者在另一个方向上飞速发展，妥妥的跑偏了。他们不明白，和平并不代表没有战争。全球化竞争的日益激烈，新经济技术变革的日益增强，以及局部战乱时刻告诫我们的落后就要挨打，无时无刻、时时处处在警示我们。其实近些年我们在网络上接触的信息多了，好多人都成了大聪明，敲敲键盘就可以指点江山，觉得自己懂得可多了。但大家有没有想过，这种信息的大量涌入，除了我们自己发展与外界接触的多了的这个事实，是不是也存在着外界在向我们注入信息，继而融入影响我们的思想呢？所以审视当今，我们更不应该忘记历史。对比战争年代，我们正处在不忘历史、铭记历史、开创历史的最佳时期。从这个角度来说，我认同那些在网上表达自己不同观点的人的说法啊，我们是要丰富自己的思想，还要与时俱进呢。但我觉得我们交流的方式可以有更好的要求，并不是发发朋友圈，在网上敲敲键盘，跟别人吵吵架那么简单，而是要有更有深度的思考和发表自己的观点和态度。我们要表达出，并让更多思想混沌的人明白，只有我们自立而自强，知耻而后勇，通过努力不断去改变历史、开创历史，才能让我们的祖国在新一轮竞争中屹立于世界之巅。总有人说我人在国外就怎么怎么样，说起来呀，我在国外的经历和接触到的形形色色的人，反而加深了我的信念。我觉得一个人的认知不进则退，不管人在哪里，不断地丰富自己的头脑，多看书学习是很重要的，多与外面的世界交流也是很有意义的。当看到那些在国内还要批判辱骂的人，我就更加明白，一个人的思想和三观的养成与改变，跟你在哪儿、跟你的出身都没有直接关系。我做自媒体这么久以来，从来没有妄想能够改变一个人的思想和认知，因为这是日积月累的。还有啊，有些人是顽固的，崇洋媚外的思想是根深蒂固的。我们在做的是尽量改变一些不算那么顽固的人和容易受别人影响的人，同时阻止那些思想扭曲的人散布错误的信息。事实上说阻止我们也阻止不了，他想发什么，网络允许的情况下还是发得出来。所以我的观点是，我们要臣服，要努力让自己做得更好，声音更大。我相信到了最后还是有大多数人讲道理的。我们就事论事，摆事实讲道理，不求所有人都认同我，我也不在乎有多少人看不惯我、不喜欢我。只要我们坚持把观点阐述清楚，有理论和事实根据，立场站定，不左摇右摆，谁爱骂谁爱反对，悉听尊便，不以一时定输赢。每当我遇到困难和阻力的时候，我都会回想当年咱们打仗的时候，我们运用的战术，我们吃过的苦，咱们的先辈比我们现在可苦太多了，能比吗？每当想到这儿，我身上就充满了力量。当年咱们跟本子打了14年，我这做自媒体才3年，这刚哪儿到哪儿啊？读史可以使人明智，见以往可知未来。司马迁终其一生用史记诠释了这句话的真谛，以史为鉴才能共赢未来。进入21世纪以来，我们普通人一起见证了经济全球化进程的飞速发展，国际大格局、大环境风云变幻，以互联网技术广泛应用为基础的物联网、大数据等新技术革命悄无声息，但势头强劲，不断在重新左右着国际分工、区域竞争。历史的重担再次压在我们这些人身上，虽不用抛头颅洒热血，但仍需风雨同舟、和衷共济。有人说我们谈勿忘历史是增加仇恨，我不这么认为。
勿忘历史对我们的思想有着深远的意义，记住光辉的历史，时刻保持自信，也要铭记屈辱的历史，始终保持清醒。这是为了让我们更好地应对未来的挑战，这不是为了恨，而是让我们更好地热爱。记得落后就要挨打，所以我们要不断努力强化自身，保卫家园，这是为了和平，而不是为了斗争。要知道，如果我们不强大，就会被盯上。我们常说事不关己高高挂起，但祖国的事儿确实是关乎每个人的，没办法置之不理。我觉得铭记历史还是一种传承的记录，是对一段刻骨铭心的历史的一种尊重和理解，也是多灾多难的民族的骨子里的不服输、争口气的勇气的肯定。这是一段惨痛而不堪回首的历史教训，也是我们中国人用鲜血付出的代价换来的民众的醒悟与团结，凝聚起来的力量，破釜沉舟的决心，克服了种种的磨难才打拼积攒下来的家底儿。到了今天，我们有了一定的实力，才使得西方社会有所忌惮。所以我们正视历史，尊重历史，荣与辱、笑与泪都记在心里。这也是为什么每当我在咱们网络上看到那些随意编造历史、拿英雄调侃的人，心里就很难过。难道70多年过去，这些人真的忘了过去先烈们是怎么牺牲的吗？现在咱们网络上有些人打着科普的名义讲述扭曲的历史，或讲述中夹带私货，还有的人为了博眼球，自以为聪明的发表与众不同的观点，为了出名铤而走险。我奉劝这些人及早回头，打消这个念想。国耻历史是我们的底线，任何时候任何人都不能逾越。当下我们的高速高铁、城市轨道交通里程世界第一，互联网用户世界第一，大飞机试飞成功，天眼探空，蛟龙探海，神舟飞天，发展举世瞩目。但我们也不能否认，一些高端芯片、尖端技术仍掌控在别人手中。我们这一代人在学习过、了解过之后，理性客观地看待各种问题，包括优势与劣势，也深深地明白需要在我们这一代迎头追击、突破赶超。今天我说的这些话就是我的想法，我不敢说我说的好不好，但至少是我一个普通的中国人的真情实感。我也想跟在看节目的朋友们说，不管你在哪里在做什么，都不要小看自己。也许我们都很平凡，但我们有幸身处在这个时代，只要善于在历史的长河中汲取智慧，凝心聚力，团结协作，就能传承历史，开创历史。作为一个普通人，一步一个脚印地把我们的路走下去，更坚定稳健地走下去。